今年中秋节去哪里玩啊？没有啊，因为现在疫情就不能出门。对啊，疫情不能烤肉，真的很无聊哎。工作室有出一些有关章鱼烧的道具，还是我们等下就来试看看。好啊，那我们等下就去烤章鱼烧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就来做章鱼烧吧。首先要用我们的刷子沾油，把电烤盘上都涂满。多一点，多一点，多一点。妹妹，刚会太少。油，快点。旁边这个也可以啊。对，你整个都要涂满，全部都要涂满电烤盘上面。其实这个油太少，如果你现在看到市面上很多种介绍方式，在做章鱼烧，自己做油烧。这边也要。这样可以，其他因为它是铁锅，所以它自动会粘。可以开始倒酱，倒入面糊。加多少料？这样可以。哇，吓死！会不会太少啊？有点。你要加满吧？中间那个有点少。哦，其他衣服没关系。你这个不均匀呢。好可怕！他是自己做对不对？第一次做。对吗？那整完出来小姐就是蛮出来，可以帮他买，然后章鱼烧，好，那个不要，真的小啦。好紧张哦，我现实的。用手啊，手比较快，你用手洗过可以。好可怕哦！直接手脚，你要每一个都有放到。有啊，只是不均匀呢。不均匀，为什么我们自己吃没关系？对啊，没有卖别的。Oh my god，你要多点吗？我真的吗？放过没关系，我们不是卖别的。这个再多点，这个放溢出来，溢出来，丢点先到视觉。米。鱼让它这样子，不要看到。这样子。我们这次的酱罐组，那它有分2个瓶子跟3种不同造型的盖子。像是这一个，它是3个孔的，就可以挤美乃滋或者是撒海苔粉都很适合哦。然后还有这个是
也可以用挤成片状的美乃滋，然后就是酱油或者是美乃滋都是可以用的哦。油刷有看到吗？大家看到吗？首先看一下它上面的这个小章鱼，好了，蛮可爱，美观用。然后再来是它，因为它的油刷呢，它面积比较大，比较像那种拖把型，所以你可以这样刷的话，比较可以覆盖，然后整个面积都有用。那50角都可以。但如果你是那一种一般的那种刷子啊，可能就这样刷可以。边边这边没有用到，所以我觉得它其实差别就是在可以整个覆盖上去，它的面积会比较庞大。再来是那个叉子，再来是章鱼烧的叉子，它这2款呢，它不一样的在于它的尖端这边，一个是角锥，那一个是直接像是尖尖的，对啊，就一般那种叉子。对，那像是我手上拿的这个角锥组，面糊要切割的时候，然后这个就是一般可以插它的时候，你要把它挑起来，然后让它翻成一个圆形的时候，这个就比较方便。可以看个人的那种顺手程度，个人习惯。你比较喜欢哪一种？我觉得用起来差不多哎。比较喜欢就是尖锥的，因为就是比较好翻。哦，我会2手一起，因为我觉得一只手的话，另外一只手不太干嘛，所以我会2手一起，然后看大家习惯，喜欢哪个嘞？所以你是觉得2种都2个都买，好不好？赞哦！